各位观众大家好，这是我的刘德博频道 Ultimate Advice， 欢迎大家收看我的频道，点击订阅我的频道。今天咱们看问题七十二，分解因式 x 平方减 12x 减去864，大家想找问题看一下。好了，下面咱们看一下问题具体的解答。解，那么这个问题咱们主要的是用平方关系来解决问题的，所以在这块呢，第一首先是 a 减 b 的平方等于 a 方减去 2ab 加 b 方， a 方加上 b 方等于 a 方加上 2ab 加上 b 方，这是第一个我要用的。第二A 方减去 B 方等于 A 加 B 乘 A 减 B， 所以这就是这块我用的思想，下面咱们看一下 A 平方减 12S 减去864，所以就是 X 平方减去2乘 6X 减去864，所以就等于 X 平方减去2乘 6X加6的平方减去6的平方减去864，所以把这块呢，注意它就构成了一个平方关系 A 减 B 的平方形，所以它就是 X 减6的平方减去6的平方36减36减去864刚好是900，所以我再多写一个，就 X 减6的平方减去30的平方，现在呢又运用到 A 方减 B 方形了，所以它就等于 X 减6加 30， X 减6减去30，所以整理了一个合并同类项，所以是 XG 加上24乘 X 减去36，所以在这块呢，这个分解因式，注意我用的是 A 减 B 的平方的配方的形式，以及 A 方减 B 方重新回归的形式，所以这个希望大家注意，这个呢也就希望大家能够把十次相乘法分解因式、公式法分解因式、提取公因子法分解因式、配方法分解因式熟练的去掌握。最后实在不行，有这几种方法解决不了了，咱们用求根公式来解决。今天的课就讲到这里，谢谢大家。